我这一生如履薄冰，如个锤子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身？这一幕把旁边的煤气罐都给惊得亚麻呆住了。对，乾坤未定，你我皆是黑马；闹钟一响，你我皆是牛马。下面来看，别急，等我介绍完。北极熊的远房表弟棕熊，吃过鱼子酱的都知道，挤别人会很疼，但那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反正疼的又不是我。鱼肉肥美多汁，但请不要艾特你的朋友过来，因为会挨大嘴巴子，并且还不是一个。对，英雄不问出处，喝酒不问度数。我们的熊熊可不喝那玩意，但可以吃点免费的蘑菇。野生蘑菇真好吃啊，真香啊，简直好吃的要死了。爽！滚出去！殊不知吵到了树上正在睡觉的松鼠，气得松鼠顺手丢出了一颗香果。啥情况？对于鼠鼠的挑衅，善良的主角也不会记仇，因为有仇他当场就报了。于是主角当着松鼠的面直接给他的粮仓给端了。看你还砸不砸我了？你废了啊！那就开战吧。松鼠的体型娇小，棕熊体型庞大，松鼠的优势是灵活度高，面对棕熊就等于没有优势，哈哈。敢不敢跟我比划比划？但也不是吃素的，才怪啊！报仇成功的主角随后就来到了海边，此时这里已经熊山熊海了，一个个翘首以盼地等待着这场海鲜盛宴。初生牛犊的主角可不管那些，径直地冲了进去。岸边的老熊也发出感叹，年轻就是好啊，但就是现在还没鱼。果然年轻人就是太年轻，姜还是老的辣。对，每年仲夏，数以万计的鲑鱼会回到淡水河中产卵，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里不仅可以产卵，还产熊。随着一波潮水袭来，为期1个月的摸鱼盛宴也就此开始。棕熊们一个个难掩心中的热情，势必要给他们一步到位的温暖，助力排卵，牵肠挂肚。面对热情的棕熊，鲑鱼有时也会给予一定的回应。大嘴巴子回应，还有大逼斗啊！见者有份。鱼肉虽然好吃，但棕熊也是很自律的，他们通常都是吃到吃不下就不吃了。像不像你减肥的样子，敢爱敢恨却不敢上称？哈哈，看一个个都撑成了这个熊样，有属鱼的，有抓痒痒的，还有发骚的，哈哈，最后还有舔熊掌的。事实证明，鱼和熊掌不可兼得，在棕熊这里是不成立的。